有没有什么听到什么消息？就是我舅舅嘛，还有家族，还有我爸爸妈妈，还有姑姑啊，哦，谢谢，那些都不同意。他说，要是让阿敏去安徽陪你过年的话，我的个天，要吵架他们。这是事实吗？你看我表姐也，我表姐也在跟你这说了这么久的话，快过年了，我们那儿确实不祝这个新年，但是也要回去啊，回去和家人团聚一下的。我表姐也在跟你这说了这么久的话，好，等一下她回去看一下姑父嘛。你说什么说了这么久的话？说了这么久的话，我们挣的钱不也都是给他翻彩礼钱的吗？对呀、啊。什么叫帮我挣了这说了这么久的话？你说话能不能说的好听一点，注意一点？对，不是吧？我说事实啊！哎，你回去吧，你回去，跟你说了这么久的话，你跟了说了这么久的话，还不是因为我，还不是因为我彩礼钱，还不是因为我父母从小给的那个玩物钱，你在这儿瞎说啥呢？一天天叭叭叭叭叭叭叭的，我瞎说了吗？难道你没瞎说吗？爷爷一边去，喝的是包子粉。你回去，你回大姨家去，大姨家刚吃完饭，应该还有饭。我不回去。我说是事实啊！你和他跟了在这原来待了这么久，你不想你父母吗？不想和他们团聚一下吗？过待了这么久，我们那儿确实是不住就过新年，但是也需要和家人团聚一下，吃个饭什么的。哎，这个事情不用你说。上点包子粉吧，我得这么多人都要包子粉。叔叔阿姨哥姐们，不是说不想给你们上，你们是不知道原因，知道吗？这个包子粉，我们卖的是多少钱？98半斤，别人卖多少？198、298半斤。还有一个是100，并且298。我跟你们说，叔叔阿姨哥姐们，就这个包子粉。嗯。小苗卖98半斤，给他挣你们4块钱，别人卖198半斤，你知道他们挣你多少钱吗？小苗说谎，小苗都这个，他一单能挣你150。对，150块。知道为什么吗？货跟我们是一样的，一起去收的货。嗯，因为他用灵芝打的粉，其中有一半，比方说一斤包子粉到他那里能变成4斤，能懂吗？他会用那个灵芝打成粉，你们知道吗？他会用灵芝给他打成粉，是这么个情况，掺到里面。他喝到嘴里是苦的，而我们是纯的，我们是菌香的，没有任何苦味，知道吧，叔叔阿姨们。哎，这个东西太好了，天哪，真的是太好了。那刚刚有个姐姐是吧，姐姐她名字挺年轻，她说快过春节了，要给自己的妈妈买，她要回去，这该怎么办？上点包子粉吧。其实说实话哈，叔叔阿姨哥姐们，大家也都知道上一场直播阿米播的嘛，我本来后来我们播了一个多小时就走了，我跟大家说什么事情啊？因为我们卖包子粉一直都有同行投诉我们，嗯，因为我们卖价格卖的太便宜了，触犯到别人的利益了，我再喝口感，知道吗？叔叔阿姨哥就触犯到别人的利益了，然后人家就我们一卖包子粉他就来投诉我们。对，但是我跟阿米过去谈了，嗯，谈了，他是让我们涨价，我们但是还是没谈好，他让我们想让我们价格涨到150吧，想让我们价格涨到158，我不同意，我说要涨的话这最多只能涨到118，嗯，就没谈好，知道吗？是这么个情况。所以说那你说涨了158，那不瞎搞吗？说实在，我一单挣你们50块钱，我回去能不能睡得着觉？对呀、啊，我们说实话，叔叔阿姨哥姐们，别人你们觉得小苗是那样的人吗？如果小苗真的卖你们158，小苗晚上我回去都睡不着觉，你相不相信？小苗哥是做公益的，叔叔阿姨们，你们要想搞，而且我的天呐，同行他们，我真的直接气死了，知道吧？他们卖他们的，我们卖我们的，他们真的凭什么要来投诉我们？我真的搞不懂。最终没有谈好就不欢而散了呀。嗯，真的，我们家的包子粉真的是有上车呀！我的个天哪，就要包子粉这些。还有个事，我们家的包子粉被上海的那个深圳的一个，我们也在我们直播间的一个大哥，就是粉丝铁粉，他是我们的铁粉，让我们给他留着的。嗯，我们一直不敢卖，他们过年花呢。我其实现在已经给他发了很多过去了，对，发了。他们过年公司给员工发福利，对，点名要了三样东西：包子粉，那个石斛切片，还有一个就是小香菇，就要这三样东西，知道吧？我们现在这个货基本上都是给人家留着了，嗯，知道吧？都是给人家留着的。所以说，叔叔阿姨哥姐们，我实话跟大家说，我给他。的价格确实比给你们要贵一点，我卖你们98，给他是加10块钱，嗯，108，实话实说啊，我也希望哥姐、叔叔阿姨、哥姐们别觉得小苗这家伙是不是，你们懂的，
没办法，我们也是想能多赚点嘛，嗯，对，对不对？对不对？而且我的天，我们在直播间卖，每次卖包子粉，真的都会有同行来投诉我们，知道吧？我们也很难的。小香菇是有一点，怎么办？叔叔阿姨们，你们这，哎，上点包子粉吗？我的个天呀！我的个天呐，这咋整？小苗哥，你要包子粉都在打包子粉，你们是不是也想买来自己喝？这个确实口感真的很好喝。想要的扣个一，我看有多少人想要。想要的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扣一，确实这个喝了。说实话，我不怕其他的。说实在的，就是深圳那边，我跟不行了，那个大哥人也挺好，嗯，知道吧？我是咋想的，就不行，走他到的。嗯，晚一天给他发一点，人家问题也不大，但咱俩辛苦一点，这问题也不大。但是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呢？我是担心同行又来投诉我们。哎，这我主要就怕这个。那这怎么办，叔叔阿姨们？不怕其他的，就怕同行来投诉我们，知道吧，叔叔阿姨哥姐们。嗯，不行，给大家少上一点。那就上就上，封了就封了嘛，对不对？封了就下播了呀，我们。封了就下播呗，好不好，叔叔阿姨哥姐们？对不对，叔叔阿姨们？反正链接一出来，你们就往死里面拍就行了，没有办法，叔叔阿姨们。哎，我的个天哪，我真的有点。哎呀，你别怕了，知道吧？我们还是98上，看同行能把我们咋的嘛？我们卖我们的，这价格我们自己定的，凭什么他们来管我们呢？对不对？我们包子粉卖了这么长时间，卖了这么一年，差不多一年了。好评率这么多，你说你百分之百好评，对，叔叔阿姨哥姐们，我们家的包子粉好不好？对，上一次那个在我们家买过我们家包子粉的，要不要上麦给我们说一下，跟我们说说我们的家包子粉牛不牛逼？是的。有没有晚上？没办法，没办法这样的，一段时间就好了，真的太牛逼了！我们为什么这么好？我们是纯的，纯天然，没有任何添加乱七八糟的，不添加乱七八糟的东西的，对，就纯，就一个字，纯纯纯。我的天哪，满屏上都是牛，好，非常好。要不先给大家上吧，直接上，然后让叔叔少上一点，因为我们接下来还要给那个给深圳的那个大哥留货呢，好不好？可以吧，叔叔阿姨们？就是阿敏，那咱们还是98。对，还是98。九十八，我们是180一斤收来的。180一斤收过来的，我们是98半斤，我们要加上8块钱。但是说实话，叔叔阿姨哥姐们，我是强烈建议你们去直接去买个2斤3斤。买个2斤3斤都没问题。你们拍半斤说买5斤都没问题。对，我们有个阿姨她来我们直播间直接拍了8斤。而且我现在这样跟你们说吧，叔叔阿姨们，我们跟那个深圳的大哥合作了，我们后面真的有可能，而且这个越来越难收，收都收不到，知道吧？对。所以今天趁今天还有这个包子粉，直接去拍个5斤或者是3斤，3斤5斤都没问题，给自己的父母拍都是特别棒。真的，叔叔阿姨，就是可以提高免什么什么率，还有晚上小绵绵不好的，你们就喝这个。一定要坚持去喝，叔叔阿姨们，还有一些我们直播间的阿姨姐姐脸上有斑斑点点的，你们就喝这个，有一段时间之后你会看到你脸上的斑斑点点会减少的。对，这不是我吹，做个半斤的链接，半斤98嘛，再做个一斤的188，同样加8块钱，买一斤的能便宜8块钱，嗯，再做个2斤的链接，但是2斤的不给咱们点关注的就拍不了，这个设置一下，买个这个2斤的链接只给我们的铁粉，嗯，好吧，可以，好吧，2斤的更划算，就等于便宜了16块，哎，我的天，便宜了16，二十二，32，32，16加8，哦，八三，那就34，34，便宜了34块钱，啊，对，5、4、3、2、1，已经上了，我的个天哪，赶快去拍，叔叔阿姨们，你们拼手速去拍，不然我们等会下播了，你们就知道了，一定要拍1斤的，对，一定要去拍1斤，2斤、3斤、5斤都可以，放在家里面。特别是现在快过年了，叔叔阿姨们家里面来客人，给赶快去抢，叔叔阿姨，我那个天哪，赶快去抢，已经有，哎，啥情况？没有啊，没，怎么都说没有啊？不会，啥情况？怎么都说没有啊？什么情况？到底有没有，叔叔阿姨哥？我充一下电，手机没电了。不会又被我给投诉了？我的个海了又！我的天哪！哦，有了。我到底有没有？我不知道。到底有没有，叔叔阿姨们？有了就赶快去拍呀！自己拼手，赶快去抢，一定要买个2斤、3斤、5斤都没问题。是的，你们直接去拍个2斤、3斤。
说实话，叔叔阿姨们，你们买个半斤对不对？买个半斤哦，你免什么什么力提高了，晚上想美美好了，那是不可能，不可能的，骗子，绝不可能，绝对不要相信外面那种什么喝个半斤，喝个两天三天，买个两斤是最划算。是的，你们买个两斤三斤放在家里面够喝你们半年差不多。一定要买两斤，叔叔阿姨哥姐，我跟大家说，我们深圳的那个大哥就是来把那个充电的给我插一下，充电的插一下，这是咋回事？怎么没充上电？还有最后七单，好了好了，只有七单了，只有七单了，我的个妈呀！你要知道，我们货本来就很少，为什么咱们深圳的那个大哥点名问我要我们的豹子粉，你心里都不没有说吗？我的天哪，叔叔阿姨哥姐们，还有最后七，只有六七单了。叔叔阿姨哥姐们，我跟大家说一下，等一下咱们叔叔阿姨哥姐们买过我们家豹子粉的，可以上麦跟我们说。对，说说说我们。我说实话，你要说这个豹子粉为什么？它是纯的，纯天然，没有天。你来你们在喝一杯，你们在网上来，我给你们看有没有油画，你们看。我来喝一杯，拿个温水，温。你们看，干净的杯子，对，烧点水，能不能看得到油画？你上面冒着烟呢。哦，冒着烟看不到是吧？我来给叔叔。我把手机拿下来就行了。来看看我这里，还有最后三单，还有最后三单，我的天哪，这速度，叔叔阿姨们。能不能看得到？上面就是这层那个白色的飘在上面的。这个是包子油。对，包子油有一层油花。这个是包子油。你们买包子粉要看它就是油花上面有没有油花，然后一定要买两斤、三斤、五斤，相信小苗，闭上眼睛买。叔叔阿姨哥姐们，我跟大家说一下啊，逢年过节了。舅舅，我的个天！你再来小苗跟阿米的直播间，你要没买包子粉，我是说，我真的觉得别说小苗说话难听哈，我真心觉得你傻。我也觉得，我小苗不是没有这种感觉，我都是狗，真的。为什么我们卖98，别人卖198？我的个，198还不是纯的，我们98还是纯的。你到哪里你能找得到？叔叔阿姨哥姐们，我问一下叔叔阿姨哥姐们，我们家的品质好不好？包子粉行不行？划不划算？划算的叔叔阿姨们打上两个字，划算上面吧，可以吧？又纯，真的。你看，思思一买过，我的天，买过我们家这么多。小苗阿米，我刚刚在泡了喝了，真的，你们家包子粉太好了，杠杠的。对。特别感谢，真的太感谢你们了。对。那个姐还是哥，你等一会儿可以。一定要买100个，那个买个两斤的，买1000个的。你看，我给你们做个小实验，叔叔阿姨们。都可以化没了，我的个天哪，这么细腻，你看是不是特别的细腻？真的这么纯，你们不买就亏了，知道吗？买包子粉要买它上面有没有一层油花，看它的细腻度，而且最重要的就是它的口感。如果你们在外面买的那种包子粉是苦的，叔叔阿姨们，再点啊，就这三单了。我的个天，就赶快抢，赶快抢，赶快抢！我的妈呀，下次都卖不了了，还三单了，没了，没了，没有了，叔叔阿姨们，你们这速度速度太快了，我都不知道该说啥了。对，真的。哦，还有最后一单。哦，最后一单，叔叔阿姨哥姐们，只有最后一单了。最后一单。谁抢到就是谁的，只有最后一单了。没话说，顶好是吧？谢谢谢谢，你们看吧，你们看直播间的叔叔阿姨们。最后一单。对。最后一单，最后一单。怎么保存？放在常温的地方，或者是放在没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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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是没有任何问题。没有了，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没有了，没有了，我的个天哪！放冰箱冷藏可以的，叔叔阿姨们当然可以。你们喝了是不是像我说的一样？是不是有一股菌子的味道，而且特别的好喝？特别好喝。你家口感好是真的好。你们看直播间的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这不是我吹。其实很多时候你们买的包子粉，他们都会是怎么让你怎么喝？加蜂蜜，加冰糖。为什么？因为他们的。是科技与狠活，对，知道吧？用凝脂打的粉，而且你们看不到的叔叔阿姨们来，因为它是一层一种粉。干净的杯子，来给我来，叔叔阿姨哥姐们，对，咱们有没有想上麦的？有没有想上麦给我们说介绍一下我们的包子粉牛不牛逼？来，勺子，勺子呢？拿个勺子，勺子。来，我给你们看一下啊！真的特别的纯，我们家的包子粉。我给你们看一下，你们就知道了。给你们做个小实验，叔叔阿姨们。来，买包子粉。叔叔阿姨哥姐们。半杯温水，早晚一杯。你们仔细看啊，仔细看。自己往下落。我的个天哪！知道吗？知道为什么吗？全部往自己往下落，因为它是破的，超级的细腻，知道吧？然后搅一下过之后，就可以喝了。
就这样就可以喝了。然后入口的时候，我的天，特别有一股菌子的味道，喝到口里面，叔叔阿姨们特别好喝。对，唇齿留香。对，真的太好喝了，叔叔阿姨哥姐们，要不咱们让人家上麦给大家说说。马蒂，好，来。你好，你好，喂，你好，小阿姨。哎呦，你好，哥。哎，我在你家这个包子粉买过好次了，家里面现在还存着六斤呢。我告诉你一个事啊。啊，你说。啊，我老婆今年71岁了，好多年的高血压，一直吃高血压的那个降压的那个药片。啊嗯，勉强能稳定，啊，但是最近吃了一个星期你家的包子粉，啊，最近都没有吃药，我每天给他血压量两次，现在血压正常。哎呀，太开心了！我的个妈，天哪！不是不是，叔，要这个我打断你一下，抱歉，我打断你一下，有这么神奇吗？就这么神奇。我说实话，哥姐说，我摸着良心说哈，我说实话，首先我感谢您给我们做这波广告，但是我说实话，这说的有点太神奇了，我说的一点不假，是我老婆呀，一点不假，我也在一直吃，效果非常好。但是说实话啊，没想到这么好。但是我说实话哈，这个叔叔之前确实很多人上麦说我们家包子粉就是很多人这个小绵绵不好的吃了就能睡得香了，这个有没有？有的，有的大家打个有能睡吃过之后睡得香了，有的大家打个有。还有就是这个东西能提高免什么什么，就是，有个人说那段时间他们家的人都那个了嘛，都阿嚏阿嚏了。但是就唯独他没有，为什么？经常对他喝这个包子，他喝我们家这个，他就免什么力提高了，不容易感染。但是我说实话，真的太有了，你看。但是这个哥说的，那这个叔叔说的太神奇了。我的个天哪，这有个你看，降血压了，现在血压有这么神奇？你看有这么神奇？有，哎呦我的天哪！所以刚才你卖包子粉的时候，我老婆特地跑过来，又叫我拍了两斤。放家里那个阿姨在您旁边吗？让阿姨说两句可以不？对啊，杨启明，来你来说两句，你们小喵让你说两句。我的天哪，快来了啊，来了。好的，好。我今年71岁。讲高一点。阿姨好。阿姨你好。我今年71岁了，1954年生的，一直都吃高血压的药，我最近没有吃，血压很好。谢谢。嗯，不用，不是。其实说实话，对，能够让大家买到我们的东西受益，我们比你们还开心。真的心里面太开心了，没有，对，这个我就啊，我现在每天早上和晚上都在吃。哎，我们两个人现在是每天早上和晚上各吃一杯。早上一杯，晚上一杯，效果很好。哦，他对睡眠也很好，对睡眠也很好。他原来一直要吃那个安眠药片睡觉呢，我现在不吃。现在不吃。嗯，那确实。确实。所以不仅仅是对睡眠好，最重要的是降血压。哇，我现在没有这个血压降血压的药片啊，你们看那个宣传上讲了。吃多了以后，它对身体不好的呀，降血压的药片吃多了对身体不好的呀。我老婆就吃了一个星期左右，就吃了一个星期，血压现在血压一天量两次，非常稳定。对，坚持去吃就已经可以了。我的个妈呀，太好了，这是真的。哎，听见吗？我老婆说，这个，你们要能坚持卖，我们家囤着呢。哎呦，哎呦，我说实话哈，叔，这就是最大的问题。首先，我们也是一直想着还是这个价格卖给你们。其实我说实话，你要是觉得我们家东西好，我说实话，你都可能在其他地方也买过，跟我们对比过，因为很没有买过，其他的口感都是别人家的，就买了你别人家的没有买过，就买你家的。
就扔给我们家了，谢谢谢谢，真的谢谢谢谢谢。那行，反正谢谢谢叔对我们的支持。叔，啥也不说了，你多买点放在冰箱里。对，没问题的。对，我因为我买的，我真的有点担心什么呢？接下来卖不了了，知道吧？对对对。另外啊，这个小阿米啊，我最后想和你讲一句话。嗯。我讲一句话，我就撤退了。嗯，好好，这个中央电视，中央电视台都播了，在云南最美的教师张桂梅，听说过吗？嗯、对，我知道，知道，对吧？知道。他用这个都知道，可以说用生命在拯救从大山里面出来的小姑娘。你如果能够出了大山。以后你的弟弟妹妹爸爸妈妈乃至于其他的亲戚都能够逐步的走出大山，外面的世界要比大山里面好太多了。确实，嗯，在上面有多少人没抢到的扣个一，我看有多少人，我的个天哪。是叔，我再见。好，那行，叔，我就帮你请下去了哈。谢谢叔，你说的这些话我都记在心里面了。我说实话哈，其实我对天发誓，叔如果要是咱们请的托子，咱们怎么那叔你证明一下吗？说实话，但是他说的我别说，确实真的，我都觉得有点玄乎。我说的不玄乎，其实我老婆身上发生的，我不知道，一点都不玄乎。好，那行，谢谢了，谢了叔，我就把你请下去了哈。好的，好，再见。好，啥也不说了，好吧？谢谢我阿米啊，我。天哪，你再上，你就等于深圳那个大哥的那里，我再给他少发二十单吧，好吧，再给大家上最后二十单，自己拼手速，自己拼手速去抢，好吧，自己拼手速去抢，已经上了，抢去吧，已经上了，抓一个姐们，买个能买个五斤，就买个五斤，一定要拍那个一千克的，对。这个东西你千万不要想着我是不是喝一晚上，今天喝一杯晚上。不可能，不可能的，那绝无可能，知道吧？那是骗子，那是卖假药的。除非是你们吃那个安什么什么药，知道吧？但是那个东西对身体是有很有负担的，叔叔阿姨们。赶快去抢！对，赶快去抢！只要买个两斤，买个三斤都可以。这什么？别人家的我也吃过，没有你们家的好。你看，我已经买了三次了。你们可以看一下，叔叔阿姨们，这不是我们请的托哈。不是不是，对，不是，绝对不是、嗯，我们也不会去请，踏踏实实做人嘛，对不对？我们卖了两万多单，还需要请托？对，还有我的个妈耶！你看我们的销售额，销量，你们看一下叔叔阿姨，2.2万，能看得到吧？销量2.2万，卖了这么长时间了，评价1.4万，你们自己看。1.4万个评价，中差评20个，有一个给我们的差评，结果还是弄错了，给错了的，其他的你看，都中评，没有一个差评，知道不？是刷一们，我买了十几集，我的天哪，确实那确实这个有个人说没感觉多好，你是的，你刚喝一两次，那怎么可能呢？你是吧？这个坚持长期的去喝才行啊。肯定是喝了半集之后就没有什么感觉。还有最后四单，天哪！还有最后四单是刷一们，真的，说实话，我跟你们讲，是刷一们，我发自内心的，你们能拍三斤的，直接就拍五斤，放在冰箱里面冷藏，因为上次我们真的不知道什么时候才有这个包子粉，你们大家都知道，我们已经好久没有直播了，好几天没有开播。了，知道吧？小什么糖人，我那个天哪，当然可以，就喝这个，就喝这个，就喝这个，嗯，超级的好，喝到嘴巴里面口感特别好，叔叔阿姨们，怎么都在等鲜花饼呀、啊？我的天，还有最后两单，还有两单，包子粉还有最后两单，叔叔阿姨们，我的个天，都在等我们家的鲜花饼呢、啊，一直都在等鲜花饼，还有最后两单，叔叔阿姨们，你们刚刚只拍了一斤的，我再建议你们。直接去抢两斤，现在再拍两斤，多拍点，真的，你们也知道我们这个包子粉，你看这个包子粉真的特别好，我现在吃了好几个月了，我半年了，半年多了，我还在吃，真的特别有效果。谢谢叔，你们自己看，对，你们看这个中老六哥哥还是叔叔，叔阿姨哥姐们，这个不是我们做的好，嗯、你记住一个产品，你自己在那吹的天花乱坠没用的，看公平。看直播间的叔叔阿姨哥哥姐们，对，看他们打的字，叔叔阿姨哥姐们能不能给我们的包子粉来波评价最真实的，可以吧，叔叔阿姨们，你们来波评价，我真的很担心我们下次真的我们的铁粉买不到了，我真的有点激动，怎么办呢？
说实在的，真的买不到。刚刚拍的最主要是什么呢？接下来这个产品啊，说实话哈，100%要涨价的，这知道吧？不涨不行，必然的。趁现在直接去拍个5G、3G，放在家里面备着，知道吧？每天冲一杯和早晚一杯，对你的身体棒棒的，叔叔阿姨们。还有还有，阿米，我打断你了。你说。还有不到一个月就过年了嘛？嗯，对吧？走亲访友，对，送人，特别有面子。嗯，你送给他，他不知道这个东西他值多少钱啊？对，你就跟他说，我们你半斤是600块钱，就本来外面在卖都是这样的呀。本来这个东西就是七八百，我这么跟你说，我们在你在对网上买的七八百的也不一定有我们的好。我这么跟你们讲吧，叔叔阿姨们，因为我们是直接从农户里面收过来的，知道吧？然后直接现收。只有两单了，直接赶快就抢吧。我的个天，只有两单了，叔叔阿姨哥姐姐们，有什么有用处？就是特别是我想说的是，直播间的叔叔阿姨们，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上了年纪的，上了年纪之后走几步路或者是喘的不行，就很累。说明你们的免什么什么系统，还有经常的费，要提高，经常的费，就是只要一跟阿气的人在一块，他就阿气了。嗯，免什么力低下提，还有叔叔阿姨哥姐们，我再跟你说，马上快过年了，你们亲戚朋友来到你们家里，现在大多都给他们泡茶嘛，对吧？有这个豹子粉还需要给他泡茶吗？哇，这个很还需要泡茶，它口感很好喝，老少皆宜，都喜欢喝。首先它是真的很好喝，嗯，知道吧？喝到嘴里它是菌子的香味，很多人都没喝过，他喝到嘴里会问你这是什么东西。对，你就说豹子粉，你灵芝豹子粉，九大仙，这是面子。对，人家他问你多少钱？800，你就说800。实际上多少钱？实际上是98。98，我的天哪，我说实在的。对，还有叔叔阿姨给你们的父母买一单，上了年纪，确实我妈妈一直坚持在喝的，叔叔阿姨们你们知道吧？上了年纪更要，上了年纪之后一定要喝这个孢子粉，不管阿米啊，只有最后一单了，谁抢到就谁的，只有最后一单了，这速度是真的快。最后一单孢子粉下了之后，我们下次不知道什么时候才有，叔叔阿姨们，最后一单了，叔叔阿姨们，最后一单灵芝孢子粉，只有最后一单了，谁抢到就谁的了。什么什么可以喝？可以，刚刚那个叔说的呀，小什么糖什么什么人，还有你们从网上买的，你们可以现在到某宝去看，对，可以去看。便宜的都比我甚至比我们的还便宜，你们知道他们是怎么赚的钱吗？他们用灵芝打的粉，灵芝给他打的粉过之后掺到豹子粉里面，喝到嘴里口感是苦的，那说实话那个千万没用。灵芝它是灵芝的种子，灵芝喷过种子过之后，灵芝就没有价值了。他把所有的营养价值都给这个孢子粉了，知道吧？但是有很多坏人会把灵芝和河粉一起和，就是打最后一单。最后一单，我那个买个3斤5斤，买个3斤5斤，10斤8斤都没问题。对，我说什么毫不夸张的说。说实话，叔叔阿姨们，买个20斤放在家里面都是那有点夸张。但是对，但是手速快的。逢年过节了，你家里亲戚多呀、啊？嗯。走亲戚拿个2罐，走亲戚拿两罐，两罐不就200块钱吗？两罐就200块钱。但是你给他拿到手里头，他会觉得多少钱？他会觉得这个东西至少值。至少也得7-8百。7-8百。对。他绝对，因为他喝到嘴里口感很香，但说实话哈，咱们有一说一哈，我们的包装不好看。对，我们真的，这就是我们最大的短板了。嗯，确实是这样，真的真的，这是我们最大的这还有我们那是破的，你记住，豹子粉必须要破的过之后，嗯，人体你看特细不细腻，是刷一们，你看近距离的给你们看，如果它不是破的，它是不可能。人体很难吸收。你看我手掌这么粗糙，叔叔阿姨们，它都能。人体很难吸收，如果不破的话，人体是很难吸收。对。是的，要点贝母，贝母没有了。贝母没有了。不好意思、啊，贝母没有了，叔叔阿姨们，不是我们不想给你们上。阿米啊。哎。我刚刚又贴了一单，刚刚又贴了一单，叔叔阿姨哥姐们，赶快去抢，又贴了一单，咱们拍过没有付款的啊？赶快去付下款，因为这个爆的粉，我们接下来首先是我，你看，你们看我们接下来下场直播什么时候？到年只能再播两场了。对，再播两场了，两场还不一定卖货，知道吗？叔叔，一定要卖一斤的。我的个天，没了，已经没了，没有了，不提了。我现在教你们怎么喝哈，不提了，不提了。就是早上
半杯温水，然后一勺包子粉，你就是可以放在上面，它会自动的往下沉，这个就是纯的，知道吧？你们可以自己做个实验。不提了，不提了，没有了，没有了，叔叔阿姨哥姐们，抢完了。早晚一杯，叔叔阿姨们哈。没有了，叔叔阿姨哥姐们，这个包子粉，阿米啊，嗯，咱俩要跟大家说一下哈，我们这个包子粉接下来怎么办呀？哎呦我的天哪，这确实一个。首先是我们接下来也收不到了，知道吧？我们现在很多村里都成立了合作社，嗯，很难收，知道吧？超级的难收。哎，啥也不说了，好吧？确实没办法，真的。啥也不说了，抢完就结束吧。抢完，对，抢完就结束。结束吧，以后再说。以后，反正不管怎么说，叔叔阿姨哥姐们，如果我跟阿米以后价格涨了，也希望大家能够理解我们了。小孩能喝吗？小孩不要喝，小孩不建议喝。其实也不是说不能，也不是说不能喝，只是不建议大家喝。对，没有了，结束。没有了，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没有了，没有了，结束。你可以跟合作社合作是吧？但是他们的价格，价格的价格，我跟你们说吧，叔叔阿姨们，我们是180一斤，他们是多少钱？说什么260？240。240。240还是260？我忘了，反正上次我们去问了，我不记得了，我记得是240还是260。结束，结束，结束。已经没了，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这个包子粉，嗯，这个黑了，太好了，真的。对，确实。你来我们家不买包子粉，就是你最大的失误。来我们家真的，其他可以不买，但是这个包子粉，说实话没有了。大家一起预约一下我们下场直播，好不好？对。叔叔阿姨哥姐们，大家一起预约一下咱们下场直播，最好是饭后吧，最好是饭后，因为饭后喝。我这么跟你说，因为包子粉它里面有包子油，如果咱们换钱喝，你肠道好的是没问题的，嗯，如果肠道不好的可能会有一点点拉，因为它上面有一层油花，对，知道吧？对，所以说我们都见，但是你拉只拉一次就不会了，你不会说你不，我不会出现哦，我喝了一下你们包子粉，拉一下子拉都拉不动，那是不可能，那不可能的，知道吧？那不可能。然后没有了，没有了，没有了。然后就是尽量饭后，如果肠道好，其实说实话还是饭前更容易吸收。嗯，这是事实，知道吧？这是60度，60度温水。有些话我问了好多遍。我的个天哪！我的天，我到我们叔叔阿姨们。热弟，你过来，你还没有吃过我们的鲜花饼吗？出场！热弟还没有吃过我们家的鲜花饼，来。尤其是第二号牛，对，兄弟，你吃下这个鲜花饼特别好吃的。你刚到来，你给大家唱首歌。想起月光里笑容。对，唱首歌。谢谢小苗哥。阿狗要不要吃一个？不好意思，旭日。阿狗今天表现的还不错，叔叔阿姨哥姐们。我的个天爷！我感觉好多叔叔阿姨，你看。一箱。哇塞！一箱，真的一箱。好吃，好吃吧？嗯，好吃，真的。这鲜花饼真的是怎么吃都吃不腻的那种，对，太好吃了。有没有人买过我们家鲜花饼呢？已经吃到嘴上了有没有？有的大家打个有。怎么做的可不那么多了？有的大家打个有。嗯，还有怎么样？嗯。说实话，嗯，你刚刚给我写的那封信，嗯，令我太感动了。真的假的？真的。那你太感动了。令你最感动的是哪一部分？令我最感动的是，嗯，你流眼泪了。然后，我觉得直播间的叔叔阿姨哥哥姐们，小苗做事做的不太好，为什么呢？因为阿米都流眼泪了，我都没有去抱你。我们上面洗手间。刚刚都有人批评我了嘛，对不对？这么多人都买了我们家鲜花饼，觉得好吃的咱们打个好吃，觉得很好吃的咱们打个三个字很好吃，觉得非常好吃的打上四个字非常好吃。吃货来了，小艾米比我还吃货呢。真的太好吃了。太好吃了，真的。我就吃完一个再吃一个吧。来，老弟啊。不要停，没事的。哥，担保。好吃，好吃，你越来越好吃不腻。最主要，我们的价格多少钱？
两块钱都不到，你到哪里都买不到。小苗卖这个鲜花饼是一毛钱都没有赚你们了，知道吧？拿到，你们可以来过云南的都知道，你到街上去问多少钱，大多都是四块或者五块，也有三块五的。我好像没有进去，没有见过低于三块五的，这是事实，知道吧？我们卖的多少钱？两块不到，三块五的那一个箱子，并且我们的好吃，知道吧？小苗是对比了很多家，我才去找到一个合作伙伴。阿米来了，我要抱你一下。而且还是现做的，现做的才好吃。现做现做现发。哇！你们放心，前两天的。那这生产日期，你看，1月12。嗯。其实这个放在我这边已经好多天了，知道吧？我的天，这个不是，我也要吃，你不给我拿，我自己拿。哼。39.8。一整箱。一整箱。对，20个。平时就是来云南买一个，至少不会低于。觉得便宜了，咱们打上两个就便宜吧。对，而且你们主要真的真好吃，你看一整一整的，纯手工的哈。嗯，这个表皮特别的酥酥刷一嘛。咱俩抱一下再上，我要吃鲜花饼。咱俩抱一下再给大家上，好不好？我得先上个厕所吧，直接走。走，哎，让我俩想去厕所，走吧。他俩走了。哟，这是啥子路？来吧。玉波，干嘛呢？这不擦掉呀！把玉波，他们俩在那偷看。公屏上面给我打上两个字：抱抱抱。我的天哪，叔叔阿姨们，这太好吃了！抱完了没有？我们两个上完厕所了。还没有。别偷看了，进来吧，这真的是。我俩刚刚上厕所回来，再吃一个吧。好吃是吧？我也觉得太好吃了。嘴巴真的都停不下来了。老弟，你不胖。你看叔叔阿姨们，我跟谁干架？我的个天哪，这瓜不是一半一半的，不像别人那种打成粉的。打成粉那都是垃圾，知道吧？嗯。打成粉那都是边角料，我们都是整半花瓣。来吧，抱一下，抱一下，抱一下，给大家上鲜花饼，大家都等着呢。哪去了？来。厕所，我俩先去。来吧，我扣下来还不行吗？可以。他在那偷看叔叔阿姨哥姐们。没有，我俩去厕所了。亲一下不太合适吧？要不亲一下？哎，一边去。你是不是你为什么不同意？嗯。你为什么我亲一下为什么不同意？那有两个人头。不是。老弟。我要亲他一下，他不同意，有没有一种可能是他去年刚发的牙？有没有这么一种可能？他跟惹弟学会了，他去年刚发的牙，有没有这一种可能？叔叔阿姨哥姐们，来给我夹点水，来给我夹点水。我的个天哪！你们偷看呢？没有，我俩刚上完厕所。走走走走走！哎，我也挺不好意思的，那就抱三秒吧。我两个，我姐和我妹都在那呢，两个人头，你看。我俩去厕所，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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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哎呦我的个天哪！要不你再先吃个鲜花饼，把嘴巴吃香一点，然后咱俩亲。是你刚洗的牙齿。老弟，别闹笑话了，行不行？老弟，说说的。我再吃个鲜花饼，叔叔阿姨们，我真的吃不够。不，你别拿太紧的些。花瓣。你看，我打开一个给叔叔阿姨们看，真的，它的表皮是一层一层的，我的天，太香了，叔叔阿姨们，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你们讲。嗯。你们俩怎么又来了？你们本来想亲他一下的，你这来了怎么亲啊？太好吃，太酥了。要走了。走吧。嗯。走，阿牛走。走。走。嗯。吃六个了。你吃六个了？没有。阿米吃六个了吗？没有，别再说，叔叔阿姨们。你们太牛逼了。我没吃六个，他们乱说的。来吧。
我吃完这个再说吧。嗯。还没喝的食谱。天花板别急，知道吧？不着急，因为这个东西为什么不着急呢？因为小苗不赚钱。不好意思，确实这么赚钱，知道吧？来吧，你吃完了没？我还没吃完呢。天花板是真好吃，真的好吃。我这么跟你说，如果这个东西不好吃，你让咱俩就假装在这吃，不，你假装不下去，你知道吧？嘿，嗯，要鲜花饼的扣个一，我看有多少人哈，咱看一下，因为我们鲜花饼跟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要空，知道吧？因为有太多叔叔阿姨们想要了，不是做不出去，做不出来，知道吧？现在因为快过年了，很多公司都要送鲜花饼，送。嗯，送礼物啊或者什么的，是吧？太多人那个了，整整一箱是刷一个姐姐们39.8，我的个天哪，你走起来，咱俩抱一下吧，来三秒哈，你别一脸的嫌弃，你要一脸嫌弃我就不抱了，对，来把小苗给抱一下吧，对，知道吧，你别一脸嫌弃，你要嫌弃我会难过的，你来抱，你这样我整是不是？来不来？那有啥意思？对不对，叔叔阿姨哥姐们？我的个天哪，都在这等鲜花饼呢！来来来来，抱了抱了，之后赶快赶我抱过之后就赶快给你们上，好不好？太多人都在这等着了。来吧，来，小弟，阿牛。来，在这里别这，我觉得惹弟是不好意思。来吧，来吧，来吧。那就委屈一点吧。哎呀，这个怎么抱着你？来吧。哎呀妈呀，真好吃。往这边来一点。啊，媳妇。来吧。我的天哪。他在这，哎。啊不，大家。我的个天呀，要鲜花饼那行吧，这直接给大家先撸鲜花饼，好不好？5、4、3、2、1，100单，拼手速。